大家好，我是修木头的白师傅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客人家里修这一个乌木的大茶台。这个乌木大茶台呢，存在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到处都开裂了，因为客人用了很多年了嘛。然后这边还好，主要是像这边这个就裂的厉害了哟。看见没有？这一个裂的，要涉及到它错位的有差不多1公分的，我们要整个把它修整好。但是我们修复的第一个工作是做什么呢？就是把客人家里地面、墙面包括天花板全部给它保护的很漂亮的，就是说，我们把这个活干完了以后，就直接可以保护膜一撕，就不会污染到客人家里的这些墙面、地板天花呀。我个人认为，作为一个手艺人，在当今这个时代，不单单技术要去进步，我们的服务更要去进步，这样才叫与时俱进。我个人是这样理解的哈。开工。这个茶台呢就翻新好了，然后像这些原来裂得很厉害的呀，裂就给它补起来了，包括这些重新雕刻了一遍吧，然后把原来的油漆全部打磨干净了，重新给它做了2次底漆，1次面漆，最后面做了1次防烫面漆。最严重的就是这个地方原来裂成2半了，然后这里也修好了，这个龙鳞的话也给它雕刻出来了。整体的效果的话就这样子。刚刚现在我们把卫生搞完，就准备收工，谢谢大家。